那是我。我会叫你夸张小子了。我觉得那些蟑螂很可怜，所以很好笑。还不是因为，要不是因为你，办公室怎会有那么多玉米棒，才会招来那些蟑螂。对不起，你真的很棒，总经理，你真的不一样。你叫我总经理，仲琪，以后你要我在你身边，我就在你身边。那刚刚那个算第二笑了？嗯。那第三笑？不需要第三笑了。我终于知道你自己要做什么。我有自信，我就是我，我很特别，我不普通，所以我不需要去跟别人比较。我现在发现啊，我最想要的是可以陪在你身边，你走到哪，我就跟到哪。我不会放掉你，你也不要放掉我，好不好？所以不需要第三笑了，我就是要跟你在一起。这怎么行呢？我答应的就一定要做到啊！不只是第三笑，第四笑，第五笑，第六笑，我要你天天都这样开心，继续笑下去，这是我对你的诺言。我发誓，我一定要做到。